老师，雷射雕刻可以用来做什么呢？可以做文化创意美点哦，还可以做创意门牌，还可以做自己喜欢的图腾，还可以做可爱的钥匙圈。想创业，想学习，想独特，一起学习数位木工。在家乡利用数位科技创作，将材质转化为有温度的雷射作品，邀请大家一起来参与雷射雕刻木工工作坊。